它只有肺部的转移，所以就咳嗽很厉害，胸痛的情形啊，没办法正常工作，顺利的衔接上第二代的OCK抑制剂，都是继续上班，接受治疗之后也是有很好的控制效果。肺癌已经连续10年蝉联我国10大癌症死亡率之首。很多人都说我根本没有抽烟啊，但是我又避不掉我的基因问题，我也避不掉空污问题，我也避不到未知的环境问题，所以还是可能有罹癌的风险。当罹患肺癌的时候，治疗的选择就变得非常重要。罗医师，就像我们刚才讲的，一旦罹患了肺癌，现在有什么样的治疗选择呢？肺癌的治疗的话，包括有这个手术治疗、放射线治疗、标靶治疗、化学治疗以及免疫治疗。早期肺癌患者可以选择手术治疗，把肿瘤切除。那如果因为这个年纪大或者身体的健康状况不好，也可以选择接受放射线治疗。如果有那个局部晚期的肺癌患者，也可以选择这个放射线再加化学治疗。好，那如果是晚期的肺癌患者，治疗的话就包括标靶药物治疗、化学治疗以及免疫治疗。治疗的选择也是日新月异。早期的肺癌它其实症状都不明显，所以许多病友罹患肺癌的时候，常常都是晚期标靶药物的治疗那就是这个相当重要的一个治疗方式。就像罗医师讲的，标靶治疗已经是晚期肺癌非常重要的一个治疗方式。可是好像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接受标靶药物的治疗，每个人选择的标靶药物好像也不尽相同。那究竟标靶药物要使用之前，它应该要进行什么样的程序，以确保说它可以使用到最适合它而且最有疗效的标靶药物呢？晚期肺癌的治疗已经进入这个精准医疗的时代，透过这个适当的检测来选择这个疗效最好的药物治疗，会进行这个基因检测。如果有发现特定的基因突变，那就会选择这个相对应的标靶药物来治疗，可以达到相当不错的治疗效果。好像基因检测比较常见的基因突变是 EGFR。那除了 EGFR 之外，在台湾人的这个人群当中，还有什么是比较常见的肺癌基因突变呢？是，那就是在晚期的这个非小细胞肺癌最常见的基因突变的话，就是 EGFR 的基因突变占了50%左右。在第二常见的话，就是 OCK 的基因突变。EGFR 突变阴性的肺癌患者当中，大概有10%到15%的患者是有这个OCK 的基因的突变。OCK 的基因的话，常常也会有这个肿瘤抗药性的问题。现在有许多这个 OCK 的药物的发展，都可以达到良好的治疗效果。听说现在OCK就像您刚才讲，它其实有很多新的进展，陆续越来越多治疗的选择，是不是？针对这个OCK阳性的这个肺癌，除了这个第一代之外，还有第二代，甚至更新一代的药物出现。健保的话，也有第二代的这个OCK的标靶药物，有2种已经可以使用在第一线的OCK阳性的肺癌的治疗上。我们第一代如果我治疗之后失效，就像您讲，有时候治疗久了，那它会有抗药性会有失效的状况，这个时候才是接续第二线。第二线也有新的2代，就对了。OCK阳性的肺癌病友，那你在接受这个第一代的 OCK 抑制剂的治疗之后，如果发生这个疾病恶化情形，经医师评估之后，那也可以使用这个第二代的 OCK 的标靶药物。第二代的这个标靶药物的治疗，那有望可以让这个疾病无恶化存活期达到这个1年半左右，整体的存活时间可以达到约3年。有一些这个病友可能有脑部转移的问题那这个第二代的这个 OCK 抑制剂在这个脑部肿瘤的这个治疗反应率也可以达到60%左右，帮助这个提升整体的存活期。等于说现在的2线的治疗的成效，比起过往的2线的成效又更往前迈进了一步。所以可能有些民众就想，那我现在正在用第一代我要不要马上换成第二代，是不是更好？如果已经在使用这个第一代的 OCK 抑制剂的话，那如果这个肿瘤的状态是稳定的，并没有疾病恶化，那除非是说因为这个目前药物造成的副作用无法忍受啦，应该还是在这个继续使用这个第一代的 OCK 抑制剂。等到这个疾病恶化之后，再有医师评估，继续使用第二代的抑制剂，持续达到良好的治疗效果。那到底有没有什么是肺癌治疗最好的组合或黄金组合或治疗的疗法？
最好的治疗方式就是选择对每个病患最适合的治疗方式，也就是一种客制化的治疗方式。OAK 阳性的这个肺癌患者那有这个第一代、第二代以及新一代的药物可以治疗临床医师就会根据每个患者的肿瘤的状况，还有这个身体的状况选择这个最适合的治疗方式，达到最好的这个治疗效果。我们希望我们今天开始治疗之后，我们希望的治疗目标是什么？临床医师会根据这个患者的各项状况量身定造个人化的这个治疗方式，透过这个治疗方式然后希望延长这个疾病无恶化存活期，让这个副作用的产生达到最低可以控制的程度。另外的话就是还是要提升患者的生活品质啦，延长患者的那个整体存活期，病人的生活品质也都可以兼顾。事实上，他可能发现的时候也不是那么早，可是他可以使用到比较适合他的药物，然后呢，也可以重拾他以往的生活。我患者是这个晚期的这个OAK 阳性的这个肺癌患者，50多岁的女性正值这个壮年的时期对，她是有肺部的转移那所以就咳嗽很厉害。然后有时候有胸痛的情形那没办法正常工作，胃口变差，体重减轻的情形。发现有OAK阳性的肿瘤之后，开始了这个第一代OAK抑制剂的治疗。那治疗了1年多的时间，疾病有恶化情形，那他就顺利的衔接上了第二代的OAK抑制剂。那甚至就是都是继续上班，接受治疗之后目前也是有很好的控制效果。这个医病之间相互合作之下。然后把这个疾病控制下来，生活品质啦，工作状况都是一切如常。事实上，现在的治疗观念，晚期不等于末期，因为晚期仍有许多的治疗选择。重点是由医师帮你找到最适合你的选择，那么你的无病存活期是可以变长，整体存活期是可以变长。活着更重要的是生活品质要好，就算得了肺癌，我们还是有机会跟它共存，然后继续对抗它。谢谢罗医师，谢谢您，谢谢。